家好，蓝天雪地无烦恼，行为端正人学老，欢喜斗阵上该好。你即摆在收听的是厝边隔壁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厝边隔壁大家好，中雨三听有敬老，你好我好大家好，幸福美满好结果。厝边隔壁大家好，冬天雪地无烦恼，行为端正人学老，欢喜斗阵上介好。厝边隔壁大家好，中雨三听又敬老，你好我好大家好，幸福美满好结果。厝边隔壁大家好，由在人法人真耶稣教会制作提供，欢迎收听。感谢主啊！各位空中的听众朋友，您好，我是恁的好朋友喜团，今日真欢喜来到宜兰这个真水、真美好的这个所在，来到宜兰教会，要来采访小文姐妹哈，李小文姐妹，咱请小文姐妹和大家来请安问好。哈利路亚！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原属宜兰教会李小文姐妹。今日真欢喜会当甲咱大家来分享神伫个小妹身躯顶面的见证。感谢主，小文姊妹伊本身一开始应该嘛毋是信耶稣的哦，后来开来信耶稣，伊这见证的过程会当，互咱这空中厝边隔壁大家好的这好朋友吼，会当得到一寡造就。咱即马就请小文姊妹来做见证，请问恁兜本来信仰是倒一款的这个信仰？阮兜本来就是一般的传统的信仰啊，都是拜拜啊、抓香即款的信仰。是啥怎会来信耶稣？因为我是细汉7岁时阵，妈妈带我甲弟弟来受洗啊。我是大汉了后，听阮隔壁拄好嘛是咱真耶稣教会一号信徒，听伊讲了后，我才知影讲原来是因为阮细汉的时阵，我甲弟弟都是身体较无好，定定拢爱去看医生。因伊都拿伊传统的讲法是，敢若讲阮兜的迄个祖先，敢若冤家安尼，所以囡仔才会身体无好安尼，都是歹带安尼，无平安所以阮迄隔壁的咱真耶稣的一号信徒，伊知影了后，就甲这个福音传去互阮兜安尼。所以迄当时恁爸爸妈妈拢做伙来洗礼，还是干那妈妈甲弟弟甲你来洗礼？迄当阵是敢若妈妈带着我甲弟弟来洗礼，阮爸爸是无洗礼的。但是阮爸爸伊一开始是嘛有教阮来教会，嘛是有答应阮受洗。但是因为了后，伊就是听到一个阮一个长辈亲戚讲，恁信耶稣了后，就是死无人哭对迄祖先无尊敬无孝顺安尼，无敬hin拜拜都是不好安尼所以自迄阵开始，阮爸爸就开始会逼骗阮的信仰安尼。哇，安尼所以恁的过程是真辛苦的哦。嘿，当阵爸爸是安怎甲恁逼？因为我迄当阵是较细汉，所以我敢若有一个印象，就是知影讲每一届阮若来教会聚会，若转去，互阮爸爸知影，因为阮爸爸伊是去做迄生理的。你做生理，伊若转去了后，知影讲阮有去教会，可能阮爸爸妈妈因就会冤家。当我大汉了后，我嘛知影讲阮爸爸有当时嘛用金钱，因为阮妈妈伊是敢若车衫尔，主要嘛是爱靠阮爸爸互伊生活费，可能用到金钱还是有当时嘛用暴力的方式去伤害阮妈妈安尼。所以妈妈安尼嘛足辛苦的吼。伫这个过程当中，你有受到真好的这个宗教教育无？因为阮安尼伫安尼的过程当中所以阮其实来
教会聚会，无讲亲像甲一般信徒共款定定来，阮可能就是安休日来半工，甚至有当时啊，可能敢若灵运会的时阵才会来教会，所以阮无接受到完整的宗教教育。安尼就真可惜吼。但是安怎？但是呢，因为我知影讲我有来过教会。所以我知影讲我是信耶稣的，所以伫咧我的心内底，我知影，我是拜耶稣的，啊嘛袂当去食拜的物件，袂当去拜拜。这是我自细汉一直到我读高中，其实我都是心内底有即款的观念安尼。所以要维持这个信仰真正无简单吼。啊伫这个过程当中，爸爸因为无真正来认捌这个真理。毋是讲咱信耶稣的无迎香、无拜祖先就是不好。咱来知影讲真正有效是啥物？真正有效是外孝。所以伫咱俗语内面较有安尼讲，讲你生前一粒豆，较赢死后坐猪头。咱生前外孝的时阵，爸爸妈妈会食，咱好好来甲伊奉养，好好来甲伊友好。赢过咱死了是大人死了咱请师公啦请这个师傅啦来做这个做大场面的这个丧礼场其实迄是无啥物意义的啦所以因为爸爸的这个无理解所以颠倒安尼甲恁逼迫所以造成伫你早期信主的这个过程当中所遭受到真大的这个阻碍。但是你心中有信，你知影讲我是信耶稣的，我有去过教会我捌主耶稣这位真神。过来你安尼信仰维持到什么时阵？应该是讲因为细汉安尼信仰的过程，其实我对这位神嘛毋是讲真了解，或者是讲有特别的体验，是一直到我读高中的时阵，因为我第一年要考大学。无考掉任何的学校安尼，所以我当我伫迄年就去补习班补习一年，到中考大学。要登考嘿，就伫咧登考大学这一年的中间呢，有一阵啊，我毋知安怎，就是心内一直拢会定定会感觉无平安。然后有当时啊，就会感觉讲，对于我周遭的人啊，我感觉因去讲话，敢若拢伫咧讲我的歹话。然后我就容易在那段时间内底，去怀疑东怀疑西安尼。到尾啊，情况就是愈来愈严重，到无法度专心来去读册安尼。已经影响到学习啊，已经影响到无法度伫补习班好好来读册啊。所以迄当阵，我有甲补习班请假伫咧厝内底受用安尼。迄当阵补习班是伫咱宜兰还是罗东？伫宜兰。伫宜兰所以迄当阵就请假等咱厝诶。是然后咧？然后其实即款的情形嘛是无讲有真好的改变，就是嘛是愈来愈严重我愈来愈严重。对，就是暗时啊拢无法度好好困安尼就是毋知影哪，就感觉讲心内底真无平安嘛，毋知影家己伫惊啥呢？但是迄个时阵，因为人拢伫咧拄着代志的时阵，才会想着要找神。是，所以我迄当阵感觉讲无人会当帮助我所以我迄当阵就想着讲安尼我爱来向我这个自细汉伫教会安尼寻求这位神来求伊帮助我安尼。感谢主。所以人讲人的尽头就是神的起头。所以拄着这个真正咱人无法度的时阵，咱就会想着神。然后咧，安尼就解决了吗？其实神伫咧甲我带领这个过程当中，其实这其中是有迄邪灵的干扰安尼。你讲的邪灵就是有魔鬼来甲咱干扰安尼。因为主要就是因为讲我迄当阵无定定来聚会，所以其实对这个信仰嘛无讲真了解。真了解。我迄当阵其实阮兜袂当，互阮爸爸知影讲有迄圣经。这严重连圣经嘛袂使是，然后伊知影，伊就可能甲烧掉。所以我迄当阵，阮厝内底有我迄当阵会记得有一本细本的圣经，阮是藏伫一个所在。我迄当阵因为想要追求神的帮助，所以我就甲摕迄个圣经偷偷摕出来看。但是因为我
无来定定来聚会，无来聚会。嘿，所以我看，我会记我应该10篇的88篇，我家己看内底内容，我家己黑白乱想，嘿，我就是迄想法是不正确，无正确的，对，所以就是会有到最后就是有伤害自己的一些行为，因为就觉得说看这个内容应该是神就是可能要我去那个离开这个世界，所以变做看唔到所在去安尼，就是自己那时候家己理解唔到，嘿，因为就是嘛无定定去亲近神，所以对道理无做正确的认识，所以有伤害家己的一寡行为，但是感谢主，迄当阵其实阮弟弟知影讲。我可能就是在伤害自己，他就是赶快就是阻止我这样子。对，然后我感觉上深刻的有一摆就是有一摆暗时我搁困袂去嘛，我就是因为迄当阵有一个宜兰教会的教牧，陈永昌大哥，他现在也嘛和主耶稣调登去天家了这样子。伊迄当阵不离关心我，是我迄当阵。透过阮阿舅也是透过身边的人，我才知影讲，其实一开始的时阵，阮爸爸本来看到我这款情形吼，也惊到吼，伊本来是想要用迄个民间的传统的方式，可能叫道士来做法之类的，他也是想要就是让我可以好起来但是呢，了尾我才知影讲，其实这个。迄当阵的永昌大哥，伊就是捌阮阿舅，伊就透过阮阿舅吼，来甲阮爸爸讲，其实小文伊自细汉就已经受洗啊，已经是神的儿女，所以只要靠着基督，靠着神吼，我一定会好安尼。阮爸爸迄当阵可能嘛是真听我这个照片，所以看我安尼已经无亲像是正常人的状况，所以。伊就愿意先退一步，无阮爸爸伊是无可能互阮讲来去教会安尼。伊迄当阵愿意退一步所以就先互教会的人来关心我，然后来帮助我。我迄天我会记得有一天，我就打电话迄时阵，就是暗时困袂去，打电话迄个永昌大哥。我迄当阵个心内底伫咧黑白乱想的时阵，迄个电话的声音就突然变成是魔鬼的声音。足恐怖的咧。系啊，就是我家己亲身迄个体会，真正就亲像你去，敢若是电影内底迄特效安尼，就真正变成真恐怖的声音是。对话的内容其实拢是很正常，只是迄个声音都真正是魔鬼的声。但是这个时阵都是互我一个体验啦，讲真正讲头顶的一个体验，对，真正有魔鬼的存在。对，我迄当阵都是嘛是真惊吓嘛，但是伫我情况无讲真正真好的时阵，嘛是真感谢神。迄当阵住在阮隔壁是。吴明熙大哥他们一家人，对伊嘛是对我不离关心，迄当阵就甲阮爸讲，如果我的情况若是搁继续这样无好，就互我先带去因兜，带去因兜几天安尼。真有爱心呢。对，然后我嘛是会记得讲，我去有一天带因遐的时阵，暗时因为伊就建议我就是。他们会放那个赞美诗，会放那个赞美诗，赞美诗给我听。你听了，你就安静落来。我是听落来是，就亲像讲我进前讲，我拢家己黑白乱想。像我就像迄当中，我会记得，我就听到一个向前走那个赞美诗嘛。对，然后我就以为说，我就是要向前行。是可能要叫我行出去。所以我就照我家己的想法，半暝暗时家己就行出去就是好像是在那个街头安尼游荡安尼当我的迄个脑海里面有出现那个荆棘的画面的时阵，我等下行就跋落去迄个旁边的迄个果园安尼。对，就是那个时候可能嘛是够是有邪灵的干扰然后我家己嘛拢黑白乱想，但是嘛是感谢主，因为了后迄明熙大哥因知影讲我。所以可以吹单。我是平安的，都是
还好啦，无发生啥物重大的代志。对，是，啊，到尾啊，到尾啊，我就是因为我家己嘛感觉真艰苦嘛，所以迄当阵我就是有渐渐的过去转去教会聚会，只要教会若是有聚会，我就会想讲来教会聚会。来教会聚会，对，亲近神。对，啊，我其实拄来的时阵嘛是共款哦，我嘛是感觉讲。周围兄弟姊妹因伫讲话嘛，跟你讲话歹话安尼，跟你讲我哪我家己的想法。是啊，一开始我嘛是会感觉讲会惊吓，都感觉讲安尼我不爱来啊，嘿啊，无想要来。但是迄明熙大哥伊知影了后，伊就甲我勉励来，甲我讲吼，这其实就是魔鬼的一个规矩。你若因为安尼你就惊，你若因为安尼你就无要过来教会，其实你是中了这魔鬼的规矩，嘿，所以你就是爱坚持对啊，所以我迄当阵就家己讲，安尼我就是立定志向，就是若有教会，我就是有聚会，我就一定要来安尼。是，嘿啊，最后说伫咧有一天的暗时啊聚会，因为迄当阵是周俊宏传道注目伫美国注目的周传道，嘿，伊迄当阵注目宜兰教会啊，有一天暗时来聚会，我印象很深刻，伊伫咧台上有分享着迄个诗篇23篇哦，大卫诗，对，啊，其中就讲伫咧敌人面前，伫我敌人的面头前，你为我摆设宴席，嘿，你用油膏了我的头，互我的福杯满溢，嘿，啊，我听到遮的经节，我感觉敢若是神透过传道来甲我讲，勉励，来甲你安慰，讲我应该是靠着神的互我，就是得到胜利，对我应该是就是会好起来。我迄当阵的感觉都是安尼，嘿，啊，到尾啊，就因为嘛真正亲像神讲的啦，到尾我就是拢有聚会，我都拢会来，嘿，就是来定来亲近神，加上教会兄弟姊妹的带导，爱心带导。嘿，到尾我真正差不多3个月的时间吧，我都真正无食药啊嘛，无去看医生，啊就好啊。哦，感谢主，真正是不药而愈，无用药啊，就全有啊。对，安尼前后3个月。嘿，我的印象中差不多是3个月的时间。哦，是，对，所以这神极大的这个恩典哦，嘛透过这款的这个患难，互你个为外口倒转来到神的家。对，因为这个经历，互我真正体验到有神的存在，啊，这个信仰都是变成是真正是我家己的信仰啦，不是讲因为不是讲妈妈叫我来教会，所以我才来，不是，是因为我讲，我真正有体验到神，是，嘿啊，所以了后神就有甲我安排读所以你就搁倒转去补习班读册，对。啊，补习班读册，啊，隔顶年就搁考调大学，嘿，啊，就是去台北的学校，去台北读大学，嘿，所以为咱宜兰去台北，迄当阵血税敢通啊？迄当阵差不多安尼是88年吧，88年，嘿，差不多，迄当阵我其实应该是未吧，还未通哈，是，嘿啊。但是我是感觉讲，因为虽然讲我离开故乡啊，我进前我会记得，细汉的时候，我妈妈甲我讲，你后盖若有机会去外口读书啊，你爱会记你讲爱去找教会。啊，我迄当阵细汉的时阵，我心内底就想讲，哪有可能？但是因为幸好我有这个高中重考迄个这个经历了后，我就是知影讲有神，所以我去外口读书第一件代志，都是先去找教会。所以第一件代志去啊，就是先去找教会。先去找教会。哦，感谢主。因为我感觉就是神对我来讲，就是真重要安尼。真重要。虽然讲第一要紧的，就是讲我体验到这位神的存在。所以虽然讲我到外地，其实遐我是去台东嘛，去台北的台东教会。对啊，但是我其实直入去一开始我内底拢无熟悉人，一定是安尼嘛吼。咱到一个车份的所在，所以大家拢无熟悉啊。是啊，其实因为我个性嘛是较内向啊，其实迄当阵只是凭着就是一腔的热血，想讲我一定爱来去亲近神。但是咱个性较避暑，所以无度马上就和人做熟的安尼。系啊，所以其实我迄当阵本来是想讲，安息日
已经聚会啊半天，有一次啊，然后我本来想说啊，无我下晡我就回去我的宿舍安尼，嘿啊，因为感觉讲甲大家拢无熟悉，咱要讲啥物？啊，到尾但是真感谢神就安排一当中的陈颖静姐妹啊，对，她就看到我，爱豆。甲我讲，新的营安尼，主要所的小杨安尼，都把我溜去迄个舞蹈班，迄当阵是蔡老师的学生，因的舞蹈班，就因为我甲遐就是舞蹈班的遐姊妹哦，就是有一两位拢较熟安尼，所以因为甲因就是建立起很像那种真好的这个关系，对哦，跟咱姐妹的这个关系，对，就是属灵的那种属灵的同伴，嘿，所以因为是安尼甲我锻炼甲安排，所以我伫个外地安尼求学，其实有大概6年的时间，我嘿拢是伫个台东聚会，都已经都习惯讲拜六就是爱去教会，爱去教会，嘿，还有遮个姊妹，真好的同伴啦，所以一直到就是都转来宜兰，好所以伫6年当中，拢有遮属灵的同伴，做为你行这条天国的道路，嘛，互咱的信仰愈来愈定着，互咱信仰愈来愈坚持，嘛，互咱甲神的关系愈来愈亲近。感谢主，所以过了6冬，你就等来到这个宜兰的这个所在，这拢是神的爱。所以伫罗马书的8章28节里面嘛有讲到，讲凡事拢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来得到益处。所以有时阵看起来表面上是一个患难，但是若无透过这个患难可能小文老师今麦就无伫遮可能就离开教会去但是因为神的爱。敢若就亲像这爱的锁啊，共款甲咱揪倒来，互咱来到神的这个面头前遮，互阮无到迷失去。好。所以咱第一部分就是请小文老师来讲到伊安怎来信耶稣，以及信耶稣了后伫信仰头顶的体会这个过程过来请小文继续来见证讲伫信仰的生活当中有啥物美好的见证吗？其实伫个信仰的这过程当中，我其实有2段的见证，我嘛是真感谢神我继续搁分享啦。好，请讲。就是因为我伫个宜兰教会嘛是有拄着真好的姊妹，因为我即个姊妹伊迄当阵就是身体有一寡问题所以伊同我去罗东的病院去检查也是治疗，反正伊就是有甲小妹讲看我有闲会当陪伊一个暗时安尼去病院陪伊，加一个暗时啊，去甲顾去甲顾一下安尼。感谢主，你嘛做爱心的。感谢，因为伊伫个咱宜兰比较较无迄个亲情伫遮，所以我就想讲我有闲，我就答应伊安尼。感谢主。我会记得迄天，我就是开我的轿车往宜兰，要去罗东的病院。伫这个过程当中呢，因为迄当阵是拜六，迄天拜六然后我是教会聚会，大概傍晚的时阵，就往宜兰开车要去罗东。因为我开车，因为我毋知影，我袂记得讲，因为通常周休2日的时阵，因为去罗东会经过迄个罗东的夜市。罗东夜市也是著名的观光景点呢。系迄当阵佫是拄好是周休2日嘛，所以车会较济。嘿，我印象就是当我开伫个迄个昌前路的迄条路的时阵，因为迄条路它是就是有内车道甲外车道。我迄当阵拄好是开伫个外车道，因为塞车。车济嘛。因为就是可能。大部分人拢要去夜市踅街，你踅街，当我就踢着安尼，踢着，因为我可能较无迄个耐性，就是想讲拢龟速安尼，所以我就想讲，我想要就换那个内车道，要切入来酱手柄的。我只是头壳想，手就开始
挡迄个方向盘，但是到尾我才想着讲，袂使，因为边仔这个内车道嘛是有嘛是有车伫遐等啊。嘿，但是我已经意识到的时阵已经袂赴啊。袂赴啊，刚弄掉啊。嘿，有讲就是 A 掉安尼。哦，刚 A 掉啊。哦。嘿，迄当阵我就想讲，安尼这是我的责任啦，是我毋对，所以我嘛是爱去面对。嘿，所以我迄当阵。互我 A 到迄台车，伊就慢慢啊开到路边，就伊切出来，就伊内车道切出来外车道，啊切出来路边，啊就落来有两个查甫人安尼，安尼，啊伊就甲我握手嘛，啊我就知影讲，我知影啥物意思嘛，所以我就慢慢啊甲我的车嘛是开伫咧路边，啊我迄当阵伫落车，我就马上甲。这两个人讲歹势吼，是我毋对，我就一直甲因回信咧，因为确实是我毋对，但是迄当阵嘛是真紧张啦，嘛毋知讲会安怎，是啊，因毋知对方毋知会使啊大开喙无，也是讲是歹人还是恶道的，我毋知要安怎，是啊，所以我迄当阵伫咧毋知要安怎的时阵，我就讲主耶稣祈祷，我就默祷吧，伫咧心内底甲神祈祷讲，神啊求你怜悯我啦，因为我今日离开即段路吼，其实我毋是为着讲要去踅街啊，嘛毋是讲要去食好食的物件，要食好食。嘿啊，我其实是因为有朋友吼，伊今日身体无好啊，所以我要去甲顾，所以我才开即条路，对，发生即个代志。嘿，所以会用个求神怜悯，就是我无想要赔偿安尼，我是心内底甲神安尼讲，嘿，中我安尼甲神讲了后，默祷了后嘛，真奇妙诶。其中有一个查甫，就甲我拍我的肩膀，就讲无要紧啊，无你同我走安尼。所以有看伊的车后来 A 到有最严重的无安尼？其实是可能就是切掉安尼，就是有一个刮痕，一个刮痕这样子。对，他其实一开始伊是甲伊的刮痕互我看安尼啦，我头拄也无讲着，到尾啊，我就甲神安尼讲，伊可能嘛看到我一个查某囡仔，可能嘛是同情我吧。感谢主，应该是神甲感动。系啊，所以是讲伊的车嘛无啥物足大的这个损失啦。就讲画一顺，迄难免的啊。有时开车出去难免拢会去画着。伊可能感觉讲这也无差，所以就甲你讲，无要紧，叫你走安尼。安尼真正所做好的咧，咱用随时拢会甲主耶稣求咧，我相信对咱空中的这个听众朋友来讲，咱听着嘛，感觉真不可思议安尼。所以你叫你走了，你就过去紧开去伊病院，照顾迄个姊妹，嘛拢真顺势。姊妹后来嘛顺利出院。对。主耶稣真对。你讲佫有一件遐。佫有一件是，咱知影讲迄新冠性肺炎嘛。对 ，COVID-19 新冠的肺炎，迄真严重哦。听讲今年的6月还是7月又会来一批我迄当阵是差不多伫咧两年前吧。迄当阵拄好是伫咧咱台湾这个疫情，这个也是爆发的一个高峰时期。我迄当阵是伫咧一个基金会上班。我会记得迄当阵大概是2022年的5月10号还是11号这几天左右。迄几天就是我身体开始感觉讲，我是就是无爽快。有一寡镜头啊。就是人就是觉得神仙。我因为迄当阵要买迄个试剂，无讲真方便通买着。就是讲要确定有确诊无确诊迄个试剂。所以无法度马上会当买着，所以嘛无法度确定讲家己有确诊无确诊。对。安尼免怎呢？我就是想讲，无我就请1天假。专工甲基金会请1天的假。就是譬如讲，我拍算讲马仔请假，我就马仔一透早就先去药局去甲伊排队买迄个药剂。这个测试的剂拢爱排队甲买有咧，佫有时会爱分啥物？你身份证最后一个号码是单的还是双的？对。有时迄当阵大家一定拢印象足深的。系啊。所以你只好就专工请假，
嘿，我想讲，我就专工请假啊，过顿工较早，都伫起床都干。都拼去用药来排队。嘿，安尼一定买。一定买有诶。啊，无我平常时下班的时阵要去买，拢买完啊，人拢买完。吼，嘿。啊，因为我迄当阵嘛是因为一寡问题啦，所以我是家己一个人伫咧外口细厝住，所以厝内底嘛无其他的人会当帮我买，所以我拢是家己一个人安尼。所以迄当阵我就想着讲，啊无就是安尼来处理，啊，就伫咧我请假迄一天，就是较算过顿工要去药买，就是身体真正真无爽快迄天吼，请假迄天，迄个时阵我就伫咧我的面前顶，我就因为我拢会习惯的看迄个我的 line 嘛，line 的讯息，啊，迄当阵就是人个真无爽快，可能安尼嘛是有发烧，然后加上讲嘛是伫咧想讲啊，万一我若确诊啊是要安怎？因为无厝内底人帮我提供物资啊啥。啊，我嘛会惊，啊嘛毋知讲确诊了会安怎？当阵真正是人心惶惶，是会想足济哦，会想足济，所以我迄当阵我就是伫咧看赖群组的时阵，啊，拄好有看到，咱台北的咱真耶稣教会，因迄个有发2张图片，啊，这图片顶面都是有圣经的经节，嘿，啊，我印象当中。伊其中的一个经文的出处就是以赛亚书的41章第10节。嘿，啊，伊的经文的内容是讲，你免惊，因为我甲你同在；免惊吓，因为我是你的神，我伫较坚固你，我伫较帮助你，我伫较用我公义的正手来扶持你。这做有力的哦。嘿，因为我迄当阵真正是。心灵甲迄个身躯拢真正真软正，真正真脆弱，啊，而且嘛真惊遐的时阵，所以我看到遮的经文的时阵，我第一个反应，我就感觉是神甲我讲话，神准要来甲你讲话，要来安慰你。嘿，就是你就真正伊就甲我讲，啊，你就免惊啊，因为我会甲你同在嘛，啊，我会甲你扶持，啊，所以我就想讲，安尼，如果结果我真正是确诊了。安尼，神就甲我讲，伊会帮助我，甲我同在，伊会扶持我。安尼我其实免惊吓。对，无需要惊。系啊，啊，如果我若无确诊，啊，我为虾米个烦恼遮济？所以我就想想，我就感觉讲，系啊，安尼我就免烦恼啊，我的心就是。都安静落来，安静落来，勇敢去面对。对，吼，阵若无，啊，我加烦恼诶。啊，阵若有，神就已经甲我答应啊，吼，一定会帮助我，伊要甲我同在，伊要甲你看顾，吼，啊，有啥物好烦恼诶呢？系啊，吼，啊，所以就用做平静诶心去面对。嘿，我诶心就平静落来，都平静落来，啊，就开始出门去排队啊。嘿，就过顿工我就去排队，啊，就去买迄试剂，啊，就来验，就真正。确诊真正能掉线哦。啊，我想说啊，确诊啊，好没关系啊，那就是再把迄个试剂摕去病院，罗东遐。伊爱开迄个确诊的证明单互咱。对，再去做一个检查呢。啊，到尾个过顿工一早，医院都嘛传简讯，叫你讲你爱隔离啊。嘿，哦，你也是在拍手啊。系啊，系啊，然后。我就是真感谢神的部分，就是我本来真烦恼讲啊，我物资要安怎处理。对啊，你厝内面的人拢无伫你身躯边，啊，你免怎？嘿，因为迄当阵咱教会嘛是讲，若有信徒若确诊嘛是爱甲教会讲，要跟教会汇报。是。所以宜兰教会，你都有汇报。嘿，宜兰教会大概注目的传道啊，或者是一些负责人，他们。就知影讲我嘛确诊，小文已经确诊啊。嘿，迄当阵注目传道是胡德雄传道，啊有可能因为伊嘛是注目迄罗东教会，罗东宜兰，个松罗，迄当阵个有顺安，顺安啊，可能伊有甲即个讯息，甲迄罗东教会迄个黄执事讲，啊，所以执事就知影，啊，所以知影了后，因兜就传很丰盛的物资。传很丰盛的物资来我走厝的所在，啊，就甲遐很丰盛的食物啊很多，然后放在我门卡口，好我安尼，是，嘿，啊，所以我就感觉讲，很叫神所应许的安尼。因为我迄当阵是伫咧东山细厝，所以其实是离罗东较近，离
宜兰教会较远，远对啊。阮宜兰教会兄弟姊妹知影了后，伊嘛是刷落来嘛，拢有敲电话来甲我关心，啊嘛有宜兰的兄弟姊妹嘛，继续搁甲我提供物资来互我安尼，是，所以都真正都是照神所讲的，伊真正甲我看顾，甲我扶持，所以我当初所烦恼的遐个问题，其实神拢帮我解决，嘿，所以我是感觉讲。就是嘛是神的，我嘛是感觉讲，因为这件代志，互我体验到真正神甲我同在，然后看顾我安尼。是，嘿，感谢主。所以这是信仰一个直接的这个体会哦。你当阵隔离是14天还是21天的？迄阵阵哦，我嘛了了袂记哩啊。是，但是就是迄段隔离这个时间，罗东教会甲宜兰教会拢会来甲你送物资，嘛会来甲你看，互你得到真大的这个安慰感谢主，互咱兄弟姊妹互相彼此相听，这是神甲咱教导的啊愿意安尼做出来嘛是神所喜悦的，感谢主。小文，你还有要补充的无？我是感觉讲，咱有当时咱会发现讲咱人生的过程当中有当时咱必须咱家己一个人去面对一寡代志。有当时可能连咱的亲人啊，是讲咱的好朋友无法度讲24小时拢伫咱的边仔甲咱帮助。对，但是咱所拜的这位神伊是一位。又真又活的真神，一个真，一个活的真神。嘿，伊是灵伊会当随时甲咱人同在。甚至伊嘛愿意将伊的性灵赏赐互咱。互咱感觉讲，咱其实咱毋是一个人，咱有神的灵甲咱同在，所以咱会当照着这位神会当互咱有真都是。神会当帮助咱安尼，所以咱只要愿意拍开咱的心来认捌来寻求伊，伊是咱生命当中随时的帮助加依靠安尼。感谢主，嘛感谢小文愿意接受戏团的这个采访，照着伊所讲的这个内容当中，咱知影讲伫信仰的过程内面，毋是一帆风顺，但是有神的恩典甲伊同在。透过伊高中3年毕业的迄件事件，嘛，互伊倒转来到神的身躯边，嘛，透过伊妈妈甲交代，你去外口，你就是去找教会伊就真正安尼做，所以伊伫外口的6冬嘛来建立了家己甲主耶稣美好的这个关系，嘛，互伊信仰会当安尼建立落来，并且伫信仰生活当中拢体会到神无煞的这个带领。这拢是神极大的这个恩典即马就由戏团来带领咱做伙来向天顶的真神来献上咱的祈祷，请咱做伙同心默祷，奉主耶稣圣名祈祷。亲爱的主耶稣，阮感谢你，感谢你带领戏团的脚步，今日当来到宜兰教会来听到小文姊妹这样美好的见证。主啊，你伫圣经当中，你嘛安讲，你无放杀阮做孤儿，你得靠你到阮遮来。主啊，你嘛讲你要留落平安互阮，你将平安所赐的，无亲像世间人所赐的，所以叫阮毋通忧愁，叫阮毋通胆怯。透过小文姊妹这个见证，互阮知影，其实阮面对未来的这个道路，准若是无代志的，阮就无需要好烦恼啊！准若是有代志，你搁要甲阮斗3工，你要伫阮的身躯边来陪伴阮，安尼阮有啥物好胆怯，有啥物好忧愁的呢？所以恳求主来继续带领阮每一个人的信仰的脚步，嘛恳求你特别来看顾阮伫空中这个好朋友，带领因的脚步，会当来敲找因身躯边真耶稣教会，做伙来到教会来寻找你，来领受对你而来丰盛恩典。更较要紧的是将来，阮会当来进天国，享受永远的福乐。主啊，阮伫咱厝前隔壁大家好，这个节目要完成进程，安尼献上阮的祈祷。求你垂听愿纳，愿一切荣耀颂赞拢归到你的圣名，愿对你遐以来的平安喜乐福气，
来临到阮每一个人的身上。哈利路亚，阿门。阿门。亲爱的听众朋友，咱的厝边隔壁大家好的节目，直接要来完成了。如果你对今日节目的内容有啥物感动，有啥物要分享的，或者有啥物疑问呢，拢会当伫留言区来和阮分享问问题哦。嘛会当分享这个节目，互你的亲戚朋友哦。嘛非常欢迎你到厝边附近的真耶稣教会来做伙查考真理。愿天顶的真神赐去予你，赐你平安喜乐。感谢你的收听，欢迎下一摆空中再会。最好的厝边，就是主耶稣，永远陪伴你身边，永远保护你，永远的朋友，就是主耶稣。无论风雨也出日，永远看顾你。伊要找你，伊要爱你，要听你祈祷的声。伊要找你，伊要爱你，要听你祈祷的声。最好的厝边，就是主耶稣，予你生命甲平安，予你得福气。耶稣要听你祈祷，要赐福气予你。